么？你说你们 kiss 完之后，他说一阵子不要见面？嗯。Oh my god， 这很明显他只想搞暧昧，根本就不想负责，跟谢允杰那个家伙一样。所以你是因为谢允杰才半夜杀来我家，不是特地来安慰我的？你看他最近跟这女的走很近，我看我们俩是没戏唱了啦。可是我觉得白老师跟这个什么谢允杰的不一样，他应该是真的心情不好，然后看到我就会想到新书失败的事情，所以他才会个头，都是借口。手机给我，快点！你要干嘛啦？你忘了女皇写过的文章吗？一个男人爱上你的十个征兆，第三点，一个男人如果真的爱你，就会想要参与你的生活。礼拜五不是你的生日吗？对哦。我都忘了，我和小温在我的咖啡厅帮你办生日派对，看他来了会带什么礼物给你，就可以知道他对你是认真的还是玩玩的。对，你该不要传讯息给他？送出？哇，你还真的给我送出啊？干嘛？我不要他来我的生日 party， 我也不要他送我什么礼物啊。哎，回来，好身材。你们女生聚会，我一个大男生参加不方便。提前祝你生日快乐！哇，连来都不来耶！我是什么东西啊？太没诚意了吧！我到底干嘛跟他接吻？我好像白痴啊！哼，这群臭渣男，以为打个啵就到手了，没有新鲜感是不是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叶星辰，订阅东森创作 YouTube， 和我一起支持男神时代。